说到中国的文化大革命，这真是一个非常复杂的话题。它是一场以革命的名义发起的运动，但结果呢，它差点就把革命本身给摧毁了。所以今天咱们就一起聊聊这个充满矛盾和动荡的年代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毛泽东有句名言，可以说是为这一切定下了一个非常残酷的基调。他说革命不是请客吃饭，不是做文章，不是绘画绣花。你看，这可不只是一句口号那么简单，对吧？这其实就是一个宣言，意思就是说，接下来要发生的绝对不是什么温和的改革，而是一场彻底、地底、不惜任何代价的颠覆。所以，这就引出了我们今天要探讨的核心问题了。一场本来号称是要更新、革命、巩固成果的运动，怎么到头来反而差点把整个国家给毁了呢？好，咱们就顺着这条线索一步步往下看，这事儿到底是怎么失控，最后变成一场国家灾难的。好，我们先来看第一部分，毛泽东权力的衰落。没错，要理解文化大革命为什么会发生，我们得先把时钟拨回到它爆发前的几年，去看看当时作为最高领导人的毛泽东，他个人面临着什么样的危机。要说这一切的源头就不能不提大跃进了。从1958年到1962年，这场经济实验可以说是灾难性的失败，直接导致了大规模的饥荒。但更重要的是什么呢？是这场失败严重动摇了毛泽东在党内的那种可以说是绝对的权威。你看，到了1962年，他甚至一度退居二线，这让他对于自己手中的权力和未来的历史地位产生了一种前所未有的危机感。也正是这种危机感，为1966年那场激进运动的爆发埋下了一根导火索。那有了危机感，就得想办法反击，对吧？于是修正主义这个词儿就成了毛泽东手里最厉害的一件思想武器。什么是修正主义呢？按他的说法，就是指党内有人背叛了真正的共产主义，想走一条更温和，甚至有点资本主义的路子。你看，这顶帽子可就厉害了。它的定义非常模糊，非常有弹性，基本上可以扣在任何跟他意见不合的党内同志头上。这么一来，原本的政治分歧一下子就上升成了背叛革命的滔天大罪，这就为后来的大清洗提供了完美的理论基础。好，那么第二部分来了，青少年革命家。有了理论武器还不够，毛泽东还需要一支能帮他执行的队伍。为了绕开他认为已经官僚化的党内体系，他选择了一股让所有人都没想到的力量——中国的年轻人。这真的是一个非同寻常的策略。你想想看，他完全绕开了正常的党的机构，直接向全国的学生们发出了号召，还给他们封了一个响亮的名字——红卫兵。这实际上等于什么呢？等于他组建了一支只听他个人号令的队伍。这支年轻狂热的力量，后来就成了他推行个人意志、清晰政治对手最锋利的一把刀。那么红卫兵接到的任务是什么呢？一个非常响亮的口号：破除四旧，也就是所谓的旧思想、旧文化、旧风俗、旧习惯。问题就在于这个定义实在是太模糊了，对吧？到底什么是旧的，谁来定义？这种模糊性反而给了他巨大的破坏力，这基本上就等于给了这些年轻人一张空白支票，让他们可以去攻击和摧毁他们眼中属于中国传统文化和社会生活里的任何东西。但是潘多拉的盒子一旦打开，就再也关不上了。这股被释放出来的力量，就像脱缰的野马，或者说像洪水猛兽一样，很快就彻底失控了。混乱的程度恐怕连毛泽东自己都始料未及，整个国家就这么被拖进了一场事实上的内战深渊。最有讽刺意味的是什么呢？这些红卫兵几乎是在运动一开始就自己先分裂了，分成了所谓的造反派和保守派。造反派大多是出身不太好的学生，他们想把所有当权派都打倒；而保守派呢，很多都是干部子弟，他们想保住现有的权力结构，但要把里面的修正主义者给揪出来。两派都觉得自己才是最革命的，那结果呢，就是残酷的内斗，
从变乱升级到武斗，很快就演变成了全国范围内的派系冲突，把混乱推向了顶峰。这场混乱就像推倒了第一块多米诺骨牌，首先倒下的就是教育系统。全国的学校都停课了，学生们不再是学生，他们成了全职的革命者。紧接着，这股风暴就刮进了工厂，生产完全停滞，取而代之的是没完没了的政治学习和批斗会，整个国民经济几乎被推到了崩溃的边缘。同时，在破四旧的口号下，一场文化浩劫也在上演。无数珍贵的古寺庙、历史文物被砸毁、被焚烧，这简直就是一场针对中国几千年文化遗产的战争。而最让人觉得荒诞的是，这场革命最后开始反噬他自己。很多共产党的干部，甚至是一些高级领导人，都被打成了走资派，遭到公开的羞辱和残酷的破坏。可以说，整个国家机器都陷入了瘫痪。那么这场混乱持续了整整10年。现在我们进入第4部分，来看一看这失落的10年到底付出了多大的代价，它给整个中国社会留下了怎样深刻的人文和文化创伤。我们来看一个数字，1500万，这可不是一个简单的统计数字，这是据估计因为各种迫害、暴力和派系武斗而死亡的人数。每一个数字背后都是一个鲜活的生命，一个破碎的家庭，这是一个无比沉重的代价。那到底是谁在遭受迫害呢？可以说，几乎是社会的所有人，知识分子、老师当然是首当其冲，还有所谓的走资派，也就是党政干部、艺术家、作家、地主和他们的后代，甚至任何有点海外关系的人、宗教人士，这个名单可以列很长。这就传递出一个非常可怕的信息，在那个年代，不管你是谁，不管你是什么身份，你都可能在下一秒成为被批斗的目标，根本没有人是安全的。好，我们终于来到了最后一部分，最终的定论。风暴总有停息的一天。我们来看看这个动荡的时代究竟是如何结束的，以及对于这场灾难，官方最后给出了一个什么样的说法。转折点发生在1976年，这一年毛泽东去世了，留下了一个巨大的权力真空。也正是这个契机，让结束这场混乱成为了可能。很快，包括毛泽东夫人内的4人帮被逮捕，这在政治上就为长达10年的动乱画上了一个句号。又过了几年，到了1981年，中共共产党终于正式发布了一份决议，对这段历史给出了官方的定论。这个定论是什么呢？大家注意，这是来自中国共产党官方的说法。他们把这场运动定性为一场浩劫，是中华人民国成立以来遭受的最严重的错事。你看，连发动这场运动的政党自己都用了如此严厉的词语来否定它，这就足以说明这场运动带来的灾难有多么巨大和深刻。所以，文化大革命留给我们的绝不只是一段历史的伤痕，它更留下了一个沉重而且直到今天都值得我们深思的问题：一个社会该如何去面对和治愈它曾经亲手给自己造成的创伤呢？这也许才是那段疯狂的历史留给后人最重要也最需要回答的问题。